见朋友，我感觉真好奇，每一个人都是有一个温暖的家庭，有爸有母，一个身躯边照顾，为什么敢若看恁两姊妹经营这个小本生意，这个来来往往都是爱个人接受？敢讲恁的爸母这么吃人心，何里伫恁外口抛头露面嘛？难怪我的爸母，我的爸母拢已经不在，就因为安尼事。我认为做大事话，需要担当这个责任。因此，我阿爹放落来当我钱，我就想讲，伊当然都爱好好甲伊运用。算算的，遐个存款嘛只有毛工做一点点面。因此，我对这个算上淡薄研究，我唔想甲阮小妹爹讲，不如阮小妹大爹是你家头，开一间个钱地馆。管做好也做歹，最起码我姐妹生活若不是问题，安尼心情好。虽然目前心里算是做卫生会起来，但是我伫想，目睭是惊一步，算一步啊。你的想法，就是希望我会当过着安定的生活。人讲平淡就是好，只不过安尼是抛头露面，拢是爱个人伫咧接受。若是拄着好人客，安尼对你来讲。我哩拢会孝顾左右，万不哩若是像像你这尔啊真水，老子的歹人客想要来亲近你。而且算是我姐妹真好运，佫捌碰到所谓的歹人客。讲真正呀，我应该连替你来考虑，既然咱相识就是有缘，不如嘞，应该你着爱找一个如意郎君，或者是讲你身边有你以爱的人哩，会当来照顾你。牵手过一生，安尼你靠红菜，当免在我的所在第流落啊！什么人无希望？会当有一张长期的饭票，会当稳稳定定来过终身。杨哥，第二话，出生也是好家庭，这么平凡的一个我，什么人会看惯伊我？一切都按水清电话的安排。缘分，本来就是有天上，可是我你若是愿意，当然有人甲你身边，希望我会当来照顾你啊。意思有人答应我的娘，袂算我给我输钱啊！只希望讲你会当点头同意处理，随时都会出现在你的身边。你真是爱讲生气哦！哇，那亲像这个对象，嘛爱我关心家家己啊！终身大事不是你动游戏，最重要，头一个人感觉是真重要。可是我若无亲手干你啊，那当随随便便都来讲这门的亲情，我冤家。你讲的有道理，对方到底是凶也是好，你不该交谈，不该实在，也不接受，那当讲轻易就要自上分数，来交于他人自首。我讲的这个人，这个我都介绍，和你相人见面啦。我想要介绍阮两人，让我会当做一个看江烟霜助力呐。侬也未做好心理准备，我当初你是伫跟我拍笑谈，想袂等到你有心想要意见，介绍一个啦。人讲拍天都爱叹气哦，因为这人早就已经对你有爱哦。我是专工，为着伊来才找你。可是讲你若拒绝我，不但你会真伤心，我嘛会真失望啊！阿丽，会敢讲我伤心的当啊？你不是有心想要介绍的啦？伤心你不嘛袂过来，人唔都伫个这附近咯。伊就在旁边，你若想要了解，我就报